好，13题那个条件是，我们先来找第一个啊。那几个 BC 里面 ，A 点是2负7，B 点是52，C 点是90。好，但这边我们并没有说，把它用坐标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，我们把相对位置画出来就好。那接下来找什么呢？外心，外心是三边中垂线的交点。我要找到中垂线，我要不要找到3个边？要不要找到3个边？不用，我找到2个边就好，因为2个边的中垂线的交点的话，第3个边的中垂线一定会通过它。那中垂线的交点就是所谓的外心，所以我们来找2个就好。那我找2个呢？我找 AB 跟 BC 这个边好了，找2个边。所以找中垂线的话，表示要跟这个边垂直，而且要经过这个边的什么点？中点，中垂线嘛，这个边的跟这个边垂直，而且要经过这个边的中点。所以在这边我们来处理的时候，第一个我们在解的过程里面哈，刚刚讲我要找出 AB 的中垂线，还有 BC 的中垂线，主要找出 AB 的中点。好 ，AB 的中点5加2 7，7除以2，2/7。负7加2，负5，所以除以2，2/负，所以中点有了。那要跟它垂直，所以我如果把 AB 的斜率找出来，那跟它垂直的斜率我是不是也知道了？所以再来找 AB 的斜率。好，我们先把一条找出来哈。AB 的斜率，y 坐标相减，负7减2，负9，2减5，负3，所以这答案多少？3。因此 AB 的中点是7/2，负5。AB 的斜率是3，所以我要找中垂线的话，斜率应该是多少？跟 AB 的斜率跟 AB 要互相垂直的斜率相乘要多少？负1嘛，所以 AB 是3的话，那我要找的斜率应该多少？负的1/3。有没有点？有，通过中点，所以我们找点斜视，可以写 AB 的中垂线。我们利用中垂线的，利用点斜视的公式呢，来把它找出来。再讲一次啊，我要找中垂线，这个直线会通过 AB 的中点，然后呢，而且跟 AB 怎样垂直的，所以中点有了。AB 的斜率是3，所以我要垂直的斜率应该是负的1/3。那我根据点斜视来写出它的中垂线应该是 y 减 y 坐标，y 坐标是负的2/5，y 加2/5，为等 m。AB 的斜率是3，所以跟它垂直的斜率应该是负的1/3，s 减掉7/2。好，把它移项，然后再怎样展开。好，所以这边整理一下的话，可以得到多少呢？这里有3，对不对？1/3，再乘以2/7，所以等于多少？6/7。好，那分母是6的话，我们两边都是乘几倍？看乘以6倍好了哈，所以乘以6倍的话，这里可以得到6y 加上15会等于负2s， 因为乘以6的话是消掉了，剩下负2对不对？然后负2再乘以负的2/7，所以是加上7，所以一整理的话得到2s 加上6y等于负的15一项过来负8。好，因此。要不要约分呢？好，假设我们先不约分好了，把它当做第一式。好，这里找出来的是 AB 的中垂线嘛？那这里要找哪一条？我们刚才要找谁 ？BC， 所以找 BC 的中垂线，然后找 BC 的交点。做法又跟刚刚找 AB 的中垂线一样，再找一次。所以 BC 的中点写一下 ，BC 的中点多少呢 ？y 坐标，坐标向下除以2，5加9 14除以2，7。y 坐标2加0除以2，1，所以 AB 的中点是7，AB 的BC的中点是7，BC 的斜率呢 ？y 坐标3点2减0是2，5减9是负4，所以算出来是负的1/4。所以我要解出 BC 的中垂线，会通过它的中点，然后跟 BC 是这样垂直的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外心，所以这个点的坐标就是外心。好，所以在这边。点有了，斜率呢跟 BC 要垂直，所以 BC 斜率是负2/7的话，那跟它垂直的斜率应该多少？2，因为2乘以负2/7它等于
负一，所以接下来我要写出 BC 的中垂线。好，这边呢比较麻烦，要经过几个步骤啊。BC 的中垂线，终点在这里是7，所以是点接式 y 减1会等于2乘以 x 减7。好，展开一项，我可以得到2y 项过来减 y，2乘以负7负的14，一项过去正的14，14减1多少？13。好，把这个当做第二式。好，那这时候直接把第一式跟第二式怎样解联立就好。所以我的外心实际上是减2s 加 6y 等于8，这是第一式。还有2s 减 y 等于13，这两个解联立。好，解一下联立，由我们把第一式跟第二式相减，2s 消掉，6y 减 y 7y，8减13，哎，好，抄错了哈，负8，好，抄过来是负8。好，所以减的话，7y 会等于负的21。对不对？7y等于负21，所以y等于多少？负3。同理，带回去。y 如果等于负3的话，带回去第一式或第二式。好，带回去第二式好了。2s 减负3，2s 加3等于13，所以2s 等于10，s 等于5。最后耍出来，我的外心坐标等于多少？5、3。好，就会找到我的答案哈。好，在这边，老师再补充说明一下哈。我们在解的整个过程里面，我要找外心绝对是边的任两条中垂线的交点。那我要找中垂线的话，第一个我要找中点，啊，因为中垂线有一定会通过这个边的中点。那斜率呢，会跟这个边垂直，所以我要找那个边的斜率线找出来，然后我中垂线的斜率呢，就是跟它相乘的多少？负1。所以我找出两条的中垂线，好 ，AB 的中垂线跟 BC 的中垂线这两条呢，我把它解联立。解联立以后，我可以得到 s 等于5y等于负3，那5负3就是我的什么外心？这是找外心的方法。外心是3个边中垂线的交点。那第二个小题要找什么？什么心？垂心。好，把第二讲完，你一并再来抄哈。垂心怎么找？外心是3个边的中垂线，那垂心呢？第二个我要找的是垂心。垂心的话指3高的交点。好，3个高，那实际上我只要找到几个高就好，2个高。好，我们一样找 AB 的高。AB 的高的话，好 ，AB 上面的高的直线。AB 线上的高直线的方程式应该怎么写呢 ？AB 线上的高的直线方程式，它的高是不是一定要跟 AB 垂直？所以 AB 刚算出来的斜率是3，所以跟它垂直的斜率就是负的1/3。那这个高会通过哪一个点 ？AB 边上的高一定会通过哪一个点 ？C 点。所以按照点结式来写 ，y 减掉 C 坐标是90，所以 y 减0会等于 m。斜率现在是负的1/3，x 减掉9，好，一项，3乘过来3y，负 s 一项过来，所以是 s 加3y，对不对？负1乘以负9等于多少？9，好，这打到第一个式子，好，这个一项哈，这个自己可以展开看看。接下来我要找谁 ？AB， 再来找一个谁 ？BC，BC 上的高。线方程式，好，一样，在 BC 上面的高，它的斜率就会跟 BC 互相怎样？垂直的，所以斜率相等负1。那 BC 斜率刚刚找出来是负1/2，所以高的斜率就是等于2。那通过哪一个点 ？BC 边上高通过哪一个点 ？A 点 ，A 点是2负7，所以用点结式来写 y 减负7。y 加7会等于斜率是2，s 减掉2，y 坐标。好，一项得到2s 减 y 会等于几
22负4这样过去加4，11加4跟7加4多少？11，这是第几式？第二式。好，一样，我是不是两个高都找到了，对不对？那这两个高要怎么样？解联立，所以接下来我的垂心就是找这两个方式的联立 ，s 加3y 等于9，把它当做第一个式子，2s 减 y 等于11，当做第二个式子。好，解一下，要不要解给各位看？不用了哈。好的，第一式、第二式，我得到 s 等于几 ？y 等于几？来，先算一下。这如果2倍的话，2s 消掉，236y，6y 减5y，7y，2918，18减11，7，s 等于 y 等于1，s 等于6，对不对？哎，不对哈，对，没错啦，没错哈，所以 s 等于6，y 等于1，所以我就知道我的垂心等于多少？6几？我的垂心坐标就等于61。好，你先不急着抄，我们在谈的过程里面，你要两个想法。今天不管我要找垂心，我要找外心，它原本的这些心怎么找，你要先知道。外心是要找中垂线的交点，垂心是要找高的交点。所以要找中垂线的话，那你就至少要把边上的正等形三个边里面至少要2个边的中垂线找出来。那找中垂线的话，一定会通过边的中点，而且跟边呢会互相垂直。所以我们利用中点跟斜率垂直相乘复一的概念呢，把中垂线找出任2条，然后再解联立。那找垂线的话呢，就找3个高的交点，然后找出任2个高，一样啊，是找出它们的直线方式之后再解联立。所以垂心跟外心，我们做的比较。以这个题目来讲，你要花的比较多时间，就是你要先把中垂线至少找出2条，垂心的话要找出2个高，所以你要做2次的一个直线方式的找法，然后再去解联立，花的时间可能会比较长一点，而且像解了这个题目，写板的整个黑板啊，所以你把它抄完以后，如果你要去做解题的动作的话，可能要花一些时间，然后解的过程慢慢的去做看哈。好，你把它写一下。